任何的兴趣啊，包含光波贴片啊、哦，光波贴片我觉得要贴啦，真的一定要贴，这个是非常非常的抗老的一个东西。那像老师呢，每天都在练，好、哦，那如果没有这种 AK39，像这种这个这么新的光波贴片在支撑我的好体力的话呢，我觉得我会累死、酸死、睡不好。好、哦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，如果你想要抗老，好、哦，可以跟我联络 ，AK39贴起来。两个穴位，一个这个肚脐下面2公分。第二个，我一定天天贴两边啦、啊，我没有在攻北菜。有些人是讲说归说自己没贴，啊、哦，脖子的后面。那你说脖子后面不是贴在这里吗？啊、因为我这边的骨头比较鼓，贴在这边的话，我觉得比较贴不住。哦，所以我都会贴下来一点。其实啊，贴片只要贴在你身上的任何穴位都是有效果的。所以很多人就说，老师我这个贴下去差1公分会怎样，真的不会怎样，一样有效果、哦、那再来就是疼痛，就是像我公公的话是下背疼痛，那你就贴像痛点，像老师梨状肌发炎这几天啊，你看我贴3贴4贴很多、哦、你看这 AK39 这 AK39 为什么觉得我自己屁股很漂亮，这样已经很漂亮，到底要怎样弄改供你特别臭臭、哦，痛点痛点，所以如果你有很多疼痛的问题啊，包含膝盖疼痛啦、五十肩手举不起来啦，哈，怎样怎样的话呢，都欢迎私讯老师啦，哈。那再来就是更年期，很多人都有热潮红啦，睡不好，然后刚有一个好可怜，一个晚上要起来十几次，到底有没有在睡觉？更年期真的很辛苦哎、欸，像这种天气的话，我不开冷气我就会觉得很热，好，那都会有或多或少的热潮红，真的我告诉你、欸，不是男生可以理解。所以当你的那个老婆啊在跟你抱怨好热的时候，你不要跟她说干嘛啦，然后很热，神经病哦、喔，不要这样子，因为你不是她。好，男生其实也有更年期，但男性的更年期的情况比女性好很多。好，那我自己的感觉是，如果你已经进到更年期，也就是所谓停经的话，不要害怕，不要沮丧，就是多运动，多运动一，然后呢贴 AK39， 真的私讯老师差很多，差非常多。那有很多人就会说啊，女生更年期之后就像一朵玫瑰啊，枯萎，主桃主被东西大、啊，皮肤会变很差。嗯，我不敢说我们的皮肤会像20-30岁的时候一样那么 Q 弹，那是不可能的事。但是我觉得以我52岁，好，然后呢，肤况可以维持这样，我觉得很棒了。好，所以呢，39其实真的有发挥它的功效，它的原理就是激活我们血液中的蓝铜生态。我认为每一个人都需要，男生女生都需要。对，那像就是说呢，激活蓝铜生态的好处就是，蓝铜生态这个叫做 GHKQ 的这个东西，有点像我们身上的肌肉，就是会随着年龄啊，然后呢递减。大家知道有一个很可怕的数字，就是呢，当你啊20岁的时候状态都很好，没啥事，但是呢，当你到50岁的时候，你身上的骨骼肌啊已经掉到多少，我们来算一下。从30岁开始啊，如果你没有执行一定强度的训练的话，每一年是掉 0.8， 所以从30到50总共20年的话呢，是掉了 16%。 那很多人就会说掉 16% 没差，因为肌肉怎样很丑，所以掉光最好。不对，如果你身上没有肌肉的话呢，就变皮包骨，你也再也不能移动，就是那一种，大家有看过皮包骨吗？就是这样一拉的时候只有皮跟里面有骨头，完全没有肌肉。那这样会有什么问题呢？就是你一撞的时候就直接骨头会怎样？粉碎性骨折，非常可怕。所以肌肉其实是最最重要的。那么还有就是肌肉可以增加我们的新陈代谢，然后肌肉让我们看起来比较年轻。对，52岁很惊讶哈 ，Joanne， 52岁长这样其实是很可以的啦。然后视觉年龄我觉得看起来不是三十多，我就谢谢你拿糖果给你吃。我觉得我看起来像40岁，对，40。但是我以前20岁的时候就很丑，就是很丑，而且很没有自信。那我现在反而比较有自信。所以其实人啊，你说逆生长有没有可能？其实是可以的，是可以的。但是你一定要认真。年纪越大，女生啊，你要越更认真。很多人就会说，老师，我们那个更年了、停经了哈，长肌肉这件事情太难了啦哈。你看年轻人随便怎样去健身房折两下，出来的时候就怎样，非常好看。我们可能要折几下。折10下，我说那没有关系。如果年轻人啊，一周啊，他们是执行3个小时的重训的话，那我们就执行10个小时，就像老师一样，就是每天都在做重训，每天都在做重量训练，维持一个好的体态。是的，老师。